这是一次争取民族独立、人民解放的战争，这是一次历史性的战略决战。他是英雄的李赞，他以辉煌战绩奠定了全国胜利的巩固基础。国宝档案特别制作大型系列节目《人民的胜利》，带您重温70年前的峥嵘岁月。1949年冬，解放天津的战斗即将打响。关于守城敌军的布防情况，是天津前线总指挥刘亚楼最想掌握的情报。他能够如愿以偿吗？天津战役打响前，人民解放军的指挥员就收到了一张天津城防图。这张图啊，做得很细致，敌人的战斗攻势以及天津城的布局可以说是一目了然。那么，这份重要的情报是如何获得的呢？平津战役纪念馆位于天津市虹桥区，展厅内陈列着3000多件平津战役相关的文物，其中有一些文物十分特别，它们是北平、天津等地地下党员使用过的微型照相机，以开缝纫店为掩护时使用过的缝纫机等文物。据不完全统计，平津战役期间，北平和天津活动的中共地下党员就有2000多人，他们为平津战役的胜利发挥了重要的作用。这张天津城防图就曾是天津地下党获取的重要情报之一。专家说，它是由多位地下党员冒着生命危险绘制的。1949年平津战役前，国民党天津守军为了加固天津城的守备，在原有城防设施基础上又进行了大规模的扩建，号称大天津堡垒化。为了配合人民解放军突破天津坚固的城防攻势，中共地下党组织决定要把国民党军的重要军事设施和兵力部署的详细情况摸清楚。于是，很多打入国民党政府机关内部的中共地下党员都接到了搜集情报的任务。麦玄坤就是其中之一。麦玄坤1923年生于天津，1942年考入天津工商学院土木工程系，1946年6月毕业后进入天津公务局第1区工程处任职。1947年。天津城大兴土木，构筑城防工事。麦玄坤时任天津城防第8段工程员。天津城防工事一共分为10个工段，但麦玄坤只负责其中一个工段。为了拿到另外9张图纸，他就利用自己工作之便到各个工段搜集资料。如果看到有重分的图纸，他就顺手牵羊拿一份走，如果没有，他就找机会借出来一份。很快，麦玄坤搜集到了所有施工图纸，这些图纸不方便带出去，麦玄坤就趁着每天别人午休的时间在办公室绘图。这套绘图工具就是当年麦玄坤使用过的。为了买这套工具，麦玄坤不仅动用了家里的积蓄，还卖了一件自己的衣服。麦玄坤连续画了1个多月，就在快要大功告成的时候，突然发生了一次意外事件。这一天中午，麦玄坤正在全神贯注地仿制图纸，突然一个工程处的监工进来了，径直走到他的桌前。此人看了一眼桌上的图纸，郑重其事地问：你是不是要学张松县地图啊？虽然当时麦玄坤并不太清楚《三国演义》中张松县地图的典故，
但是他听到献地图三个字就明白了对方的意思。这时麦玄坤马上镇定了下来，说：我说你呀，别跟我开玩笑了，还没上班呢，那么早干嘛来呀？然后麦玄坤东拉西扯岔开了话题，后来这个监工再也没有提起此事，麦玄坤化险为夷。后来麦玄坤终于将城防图绘制完成，这张图标有天津城防外围线护城河宽度、深度和坡度、行人道、交通壕等详细数据。他将这张城防图交给了王文元，王文元当时任天津中共地下党市政工委书记。秘密获取天津城防图的任务就是王文元之前布置给麦玄坤的。这一天，王文元来到位于天津市区西北角的一家大众照相馆。老板。老板是个小青年，名叫康俊山。康俊山在1947年加入共产党后，他所经营的照相馆就成了地下党的秘密活动基地。王文元这次交给康俊山的任务是拍照和伪装城防图。虽然康俊山不是第一次接到类似的任务了，但城防图太大了，康俊山一连几个晚上都在试验。最后他巧妙地把图纸经过缩拍、化学处理，裱糊在两张12寸的老年夫妇照片后面，直到确认万无一失，才通知王文元来把照片取走。中共地下党拿到了城防图，接下来就是想尽一切办法把图送出去。执行送图任务的同志要从天津城前往河北沧州，把情报交给中共华北城工部的同志，而这一路至少需要3-4天的时间。路上敌人设置了重重关卡，对来往行人严格盘查，因此必须找到一个非常可靠的交通员。那么这个人会是谁呢？这一天，王文元骑着车来到一家自行车修理铺，他表面上是来修车的，实际上是来接头。车铺老板名叫赵岩，是一名地下交通员。赵岩曾多次到解放区送情报。第二天一早，赵岩化妆成出城的百姓，顺利通过了国民党兵把守的关卡。出了城，赵岩搭马车直奔河北沧州，一路都很顺利。没想到就在快到解放区的时候，危险降临了。这天从路边的农田里突然钻出来2个土匪，他们拿着枪，一边喊检查，一边把赵岩乘坐的马车拦了下来。土匪将所有的钱财洗劫一空，土匪看到赵岩的包袱，二话不说就要抢走。赵岩说：里边的东西你们用不上。一边说一边打开了包袱。赵岩说：这2张照片是我们家去世老人的遗照，我回去上供用的。土匪一听转身就离开了。虽然赵岩被洗劫得身无分文，可是抱着照片他却感到非常踏实，因为再往前走就是解放区了。于是赵岩马不停蹄地赶路，终于把照片送到了河北沧州的华北城工部的负责人手中，圆满完成了任务。而几乎与此同时，天津城内的另一位地下党员张克成也在执行秘密获取天津城防图的任务。他公开身份是天津公务局负责工程验收的技术员。在张克成所在的办公室，有一位姓常的工程师负责城防公路图的绘制。
虽然张克诚经常能看到长工程师手里的城防公路图，却始终没有办法拿到它。终于机会来了，这一天长工程师被人叫走了，因为走得匆忙，公路图忘了收起来。于是张克诚等办公室的同事都走了，就把图纸带回家。张克诚一到家，马上关起门窗，开始手工复制图纸。然而图上的信息太多了，张克诚画了整整一夜也没有复制完。他思来想去，决定冒一个险。张克诚把图纸留在家里，直接去上班。张克诚刚走进办公室，就看到长工程师在四处乱翻。别人问他找什么，他又不敢明说。张克诚知道丢失图纸是重罪，长工程师短时间内不会声张。于是张克诚不动声色，下班后马上赶回家继续复制图纸。就这样，张克诚用了两个通宵把图纸全部复制完成。次日天一亮，他早早地来到办公室，把图塞到一个角落。长工程师上班后翻找到了这份图纸，从此不再声张。后来张克诚复制的这张图被缝在棉裤里，辗转送到了天津城外的解放军手中。1949年天津战斗打响之前，人民解放军天津前线指挥部陆续收到了几份天津城防图，这些图记录着不同的军事信息，他们是麦玄坤和其他天津地下党员通过各种渠道获取的。时任天津战役前线指挥的刘亚楼马上组织技术人员，将这些记录天津城防信息的图纸进行比对分析，最终绘制出一份天津城防的综合图。中国国家博物馆副研究馆员常瑞清说，刘亚楼呢曾经这样说，正是天津地下党组织提供了详细准确的城防图，为我军了解敌情、下定决心、部署兵力、制定计划提供了可靠的依据。在天津解放10周年的纪念的时候，刘亚楼呢也曾经这样说，天津是人民解放军和地下党组织共同给打下来的，对天津地下党组织同志的工作给予了肯定和赞扬。1949年1月15日，号称固若金汤的天津在29个小时之内就被人民解放军攻破。战斗结束后，天津城中的老百姓都说，解放军的炮弹有眼睛，专打国民党，不打老百姓。这句话虽然有些夸张，但也真实反映出城防图在解放天津的战斗中发挥的作用。